啊，我要用这些药，是不是要去打人？ Revelio. 哎呦 ，sorry， 那是不是去一趟那个禁忌森林会比较好？那是什么？隐形药水，专注魔药，终极魔药。 诶，他现在这个有配方，那我可以自己做，再像这样子自己做吗？看起来又不行。霍格华兹，那哪里可以去禁忌森林啊？密室，大厅，南区。 哪边是禁忌森林啊？先来这里好了。嗯，禁忌森林在哪里啊？ 对啊，我要怎么去禁忌森林？Revelio。Revelio。嘿，这个是干嘛的？ 就在里面。 Revelio， 但还没有钥匙。哎呦，这啥小？ 骑士醉鬼嘛？哦，一黑一个绿。不是啊，所以我们这个还不能走。 Off on another adventure, are we? Ah. Not that. Ah. 哪里是禁忌森林？哎，我们不在走这哎。 禁忌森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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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恳求。 西霍格华兹，我那时候不是有来过禁忌森林吗？ 收藏箱，嗯，这个怪了啊！啊，禁忌森林，禁忌森林，这个是什么？蜘蛛的巢穴。我们来禁忌森林。 施展一下魔法，还有喝下我身上那些那几瓶药水。
我们那时候来的时候，禁忌森林是 Revelio。哦，这里有什么？这是禁忌森林吧？不是啊，可是我们这样根本不知道这里是什么。弄个晚上好了。妈的，那个喇叭花有够吵的啊 ！Lumos， 死喇叭花。小。Rebellion。Lumos。禁忌森林，禁忌森林，三小 ，Revelio， Lumos， 哎呀，操！那这个泥怪是第一次打吗？不是吧？Lumos， 没有人。Lumos。Revelio， 禁忌森林有这么可怕？公山小，看。Revelio。噔噔噔噔噔噔。Lumos。太小了。哎，很可怕嘞，哥哥。哎呦，太小。Enchanted candles。Wonder where they're heading。靠北山小了，情书为什么有情书？嗯？哎、欸？哎，我这种哦，泥怪还分这种聚集泥怪哦。这个是。哦、一马兽。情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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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情书啊，这个啊，亲爱的阿波罗尼亚，哦，不用吧。所以这个蜡烛是要跟进来的。Revelio， 是中啊。
The candles seem to be leading into the Forbidden Forest. 蜡烛叫干啥小、啊？哎、欸，干蜡烛是不是那个、啊？这个、啊？哦，所以这个是禁忌森林，然后这个桥，然后要回来这里、啊、哦。哇哦，误打误撞。然后呢？他妈那边右边有，右边有。Revelio。Revelio。Lumos。哎，他没有走那。Revelio。等一下。Revelio, Lumos. The treasure must be nearby. No. I suppose a picnic in the forest could seem romantic to some. Treasure hunting suits me. 野餐啊！靠腰，它只是个收藏品哎。Lumos, Lumos.哦，妈！啊，经过啊！哎、啊，我要去找那个刚刚那些坏人，这个坏人是吗？哎、欸，有料哦！专注药。Excellent.Incendio. Levioso. Accio. Lumos.爆 Confringo Revelio Accio I've seen your magic and I'm not a you let Nora Treadwell go didn't、What? you you're about to wish you hadn't Incendio Accio Confringo Incendio Yo. I should warn you, I won't make the same mistakes my colleagues have made. Confringo Accio Expelliarmus Ayo Revelio 人不见了Rebellion. 他人不见了、欸。Expelliarmus. Incendio. 那这要怎么解开啊 ？Incendio, Lumos. 不是啊。Revelio, Lumos. 那这个不是应该要有那个吗 ？Revelio. 哦，看到了。Lumos. Accio. 那里还有两只，是这原因吗？我不知道。Levioso. Reparo. Accio. Levioso.
回。为什么这个蜘蛛又不一样？到底是有几种蜘蛛啊？不是啊，他这个为什么不打勾嘞？Lumos。Revelio。为什么他这个不打勾啊 ？Lumos。很为难我哎。Incendio。Confringo。Lumos。Revelio。Lumos。为什么这个不打勾啊？操 ！Incendio。Lumos。哎呦喂！我们可以去药草课了。是不是要回去 ？Incendio。这个不打勾是啥小意思啊 干，不然我要回去喽！操，火米村，跟随蝴蝶。啥意思啊？这个看一下人物哦，还有这些哦。啊，先去夏普教授好了啦。啊，早上呢？穿梭。Said that travel broadens the mind. Broadens the mind. 下去啊。What's this? 下来。哎，那这个解了吗？再没看到钥匙，完了。哇，是你啊，秦政。到底是啥掉那边叮叮叮啊，妈的。Revelio。Lumos。Levioso。Accio。是。Revelio。哎，这个解一下吧。11+2=13，十三那边是七，七的话是这个是五六七，七的话是这个乌贼，那个什么水母的。哎，不是，刚才你要上校。01234567，这个水母啊，7+2=9，9+11。这13加8啦，蜘蛛啦，干，算错了。对。然后下面这个是 9+5=14，14+3，3是那个三头蛇。另外一个在这里。诶，那个咧。Revelio。诶，还有一个咧。上面。我听到那，
开始。格子西装外套，紫色巨雕像，开了，然后嘞。Revelio。Lumos。按下 F。哦，这锁起来。好，调一下时间啊。哎，直接走上。哎呦，靠腰还要走出来啊、哦！啊，对啊，为什么他是药草，为什么不治好自己的白卡？紫色这一瓶是专注魔药还是那个？有点忘。啊，上完课了，我来就上完课了，不是。Revelio. How are your assignments coming along? I completed your assignments, Professor. Good. You should be ready to learn the pulso. 拉锁术。Let's see what you can do. Concentrate. Do not let your mind wander.这要干嘛？拉锁术。You've got it now. If you'd like to practice, and I think you should. Oh, 推动或旋转物品。Perhaps best not to go flinging. Well done. I'm glad to see that you seem staunchly determined. Still at it, I see. Well, repetition can be an excellent teacher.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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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velio. 这是要干嘛？拉锁术，我其实看不太懂。专注魔药。靠！我他妈，我还要在这边等哦。啊，不能一次做多瓶，是不是？我的天哪，还要在这边等呢、欸，太累了吧？他不能多个平台给我用吗 ？Revelio， 哇，我一次来只能搞一台，啊，一次只能做一瓶，还不能调，我的天哪！哥哥们，你们浪费时间呢。这个是减少冷却时间，水哦。好了吧，真的要在这边等。就让他在这边坐了，太久了。然后还有什么任务是什么？巧妙钥匙，这个很难哎、欸。Revelio。又给我开一个了。Lumos. Oh, this door is going to go up. What happened? Child, let me shine your life's path. What are you up to now? Not yet. We should have a key here. Why did I not find it? Rebellion.
诶，这之前没看到吗？中央大厅喷泉，装饰华丽的喷泉，设有雕像，刻画着魔法世界的居民。哦。I do get nervous when the owls fly in. It's a relief to finally have an answer as to why that portrait was empty. Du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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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un. 这是干魔那个什么？甘地啊。Rebellion.下面有一个东西，喂，干！哇，锁起来啊！噔噔噔噔噔噔噔！啊，我要怎么上去嘞？噔，这个是什么？Revelio 是图书馆。Repulsa, reading can be as magical as any spell. Why can't students? Revelio. What? Lumos, Levioso, Accio, Confringo, Ball, Expelliarmus.Incendio, Sao, Accio, Confringo, 是一个最 最让你头疼的魔法师学生，摧毁这个图书馆。Complete the tasks I've given you, and then meet me in my classroom to learn the Findo, the severing charm. It's typically used to cut an object, but can be a powerful weapon when needed. 啊？怎么又给我任务啊？任务是啥小？你给我的任务是啥小？取得并使用测试啊，取得并让多个敌人使用雷酿，啥小？那你作业很多呢。Revelio。这里是哪里啊？钥匙找到了，快点快点！回归，快点快点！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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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拍打。那这样他妈的还剩14个，14个我去哪里找？Revelio。14个要去哪里找 ？Off on another adventure, are we?嗯，这样子要去哪里找周围其余的学院徽章？那我们不得用太长来。这学院徽章我要去哪里搞啊？完了，他那个钥匙我真不知道去哪里找。
Lumos, Revelio. 这里应该是不会去。这个楼上是什么？哦。Lumos. 声音哦，有声音哦。哎呦，咕噜，小精灵。哎呦，这里有哦，这里有个门哦。哎这，哎，可是这个开了呢。那这楼上是什么？楼上是什么？可是这个开了，是不是代表我楼上也开了 ？Revelio， 嗯，雷文克劳门环要进去雷刀克门，必须解开一个神秘的啊，哦，逻辑才能解开。要去解逻辑啊，那真难哎、欸。雷文克劳塔，哦，这边就是另外一个学院的门的，啊，还真难啊，看一看啊。嗯嗯。Revelio。上去啊，好了。移动的楼梯，注意楼梯阶梯的变化，它会在你不注意的时候改变位置。虽然有些学生也许不在意上课迟到，他们或许会很后悔晚饭迟到。是的。没吃到饭很痛苦啊。Revelio。欸，水柱也开了。小哦 ，Confringo， 这要怎么看 ？Capulso， Akion， 哦哟，这样也可以哦。Revelio， 这样刚刚那样子也可以，我还没想过要用这一招哎。有雕哦。这个没捡到。Revelio， 先走出来。嗯，看三小了，上帝恭维了，恭喜！呼呼呼呼！干，惊死人，吓人，真正。什么东西在飙？哦，这个。人马护甲，一套独特的装甲，装出作为象征和平的礼物，献给人马的领袖。这份礼物收到对方，啊？为什么？负责送礼的埃茨大腿中箭，这套装甲被发现时上面满是蹄印，而且，啊？为什么要死？为什么要唾弃啊？这个装甲不好，哦，哎。这个好可爱啊！
家庭小精灵护甲，设计给家庭小精灵穿戴的装甲，据说是某位残暴的巫师所制造，因为他希望自己的小精灵能够在战斗中保护他。那位巫师被快乐的情绪冲昏了头，没有意识到装甲其实算是一种衣服。那位小精灵一穿上装甲，立刻就使用了现形术，消失了无影无踪，再也没有出现过。笨蛋。Revelio. Have you been to the Owl of today? House elves have fallen. Oh, this is 靠背是通那边的哦。Pete was in a mood the other day. Oh, 这里是通那的，那我们要下去啊。那还有什么是钥匙啊？这里不能飞。哦哦哦哦哦！没有摔倒哎、欸。对面是。哦，对面是这啊，那我们从这个楼梯下去好了，瞧瞧。哎，不是，我要下去。Sorry。咚咚咚咚。Revelio。这好像是别人家的门。单眼女巫，不用。Revelio。那只猫钥匙这个进不去，这个是哪里？哦，没有这个胖女巫，胖女士肖像，这肖像负责看守格雷芬多的交易厅，想要进去得说出密码。大家都知道，他跟他的朋友紫罗兰喜欢跑到其他肖像里串门子，还会不时帮对方帮自己倒酒畅饮。知道。Revelio。那去瞧瞧。Lumos, Levioso, Accio, Depulso. 我操 ！Revelio。随便用了一个魔法，就成功打开这里了。如果你比我还早到，请帮我一个忙，多买一点蜂蜜酒好吗？我想挂在三楼走道其中一个人。啊，在其他地方还有一个画框，而且供应充足。三楼走道 ，Lumos， 这有一个戴帽子的，那个帽子。图上那个蝴蝶的位置在哪？Revelio。
Lumos. 然后他说三楼走道还有一个，这是三楼走道啊。Lumos. Revelio. Lumos. Lay back. 跟我走。这里。Beautification potion.这个我进不去，然后这个是什么？哦，这个。Revelio, Lumos, Revelio, Lumos。可是我要找钥匙。哦，这里有一个，我来。Confringo.Confringo, Lumos, Revelio, Lumos. Accio, Levioso, Revelio. 给我。Lumos. 钥匙找到了，跟他走。下哈，那个等一下再收拾。来了来了来了，来了来了来了 ，barbecue 了。嘿，啪嗒！那还有三面，三个门。刚被抓到。Rebellion. Lumos. 这也是哪里啊 ？Rebellion. Lumos. 嗯 ？Rebellion. Lumos. 路。Revelio, Lumos. 干，我们这样探是对的吗？刘三小。Confringo, Incendio, Expelliarmus, Accio. 没用呢。Depulsor, Lumos. 那个没用。Revelio.就是不该走错。那他原本这边也都有一些东西啊。我看一下上去上面。Revelio。没有呢。
上也有人在这边趴趴走哦。Lumos, Revelio。没看到东西啊。Lumos。Revelio。怎么搞得跟鬼屋一样？Lumos。哦，破土，靠北，我以为是什么面什么法术。哎，这里有一个点。You can't imagine how inconvenient travel was before. Revelio, Lumos。四面庭院，哦，这可以飞呢。Revelio, Lumos。我进去那里面好了，我看。Revelio。Lumos。哦，这里有一个。Confringo。这是要干嘛的？我看不太懂。这里还有一个。Lumos， 一吗？然后这是五吗？这个吗？啊，这也是一。那这个嘞，四。哦，当初我就来解这个，解不了，他妈干嘛？咚咚咚咚。哎，又回来这了。在那个里面，然后，哎呀，龙甲骑士他妈还给我唱歌啦！哎，咋哭啦？One up, one to go. Revelio. 何止差一个，是差很多个吧。Lumos. 哦，这个。Revelio， 看一下。Revelio， 没有。哦，这里。Lumos， 这在哪？旁边一个人面雕像。那人面雕像在哪？
看到哎。Revelio, Lumos。人面雕像在哪里啊？这个人面雕像。不是这个，应该不会出门吧？啊！哎，他妈的，越来越像鬼啊！这妈的，在玩的恐怖游戏哦！One up, one to go. 是啊，还有一个。What are you up to now? Revelio, Lumos. One up, one to go. 不是啊，人面雕像在那个在哪里啊？Revelio, Lumos. 这是沉睡的龙。Revelio, Lumos. 再跑过来这里有点远了吧？对啊，跑来这有点太远喽。Revelio, Lumos， 这过分了吧？完了完了完了，找不到，完了完了，应该不会是这个啊！我的天哪！然后外面还一直在给我修理玻璃啊，要上去吧。奇怪，楼上吗 ？One up, one to go。这个啊，那他的会在楼上吗？有到这么远？没有啊，不是这里啊，靠北啊。Confringo。这里。不对。去啊。Accio。Revelio, Accio, Incendio. 打不来。Revelio, Accio. 吸不到啊，哥哥。Revelio.Confringo, Lumos. 不是啊，我要那个。看林德嘞。对啊，这个不是，这是在角落是不是啊？嗯？没道理啊 ！Revelio,
Lumos. 好屌哦！屌屌在屌在小。他突然来这个音效是怎样 ？Revelio, Lumos. How nice to see you, my young friend. 嗯？It's me. Revelio, Lumos. 敢没道理啊 ！Lumos. Revelio, Lumos.哦，我去